习国庆拢爱唱国歌，即摆由中华职棒统一赛对这个高国庆带头，包括副帮悍将江少庆、魏全龙呢，吉利吉老冠共冠顶人呢，有6个中这个球员代表，加上马经高中合唱团做伙带头唱国歌。高国庆伫会前就表示讲啊，这无需要特别去练唱，因为自细就开始唱国歌，其他的队员嘛拢真期待。 穿球衣骑天庭，伫咧舞台正中央，远看客脑球运输直升机吊挂大八国旗，大声唱国歌。相信国庆大会起果，今年找6个中职人员领军唱国歌。 第一排分别是副帮悍将江少庆、魏全龙、吉利吉老共冠，含大江中环詹子佑。第二排是中信兄弟吴铁元、乐天桃园黄子平。阿老大兄高国庆就家己一个徛点伫咧第3排正中央，球员唱国歌真自信，因为就含平常时讲野球共款，真简单。不会这么紧张啊，因为平常都有去唱歌啊，不需要练唱完，因为小时候就在唱了。以前都每天都要升旗，都要唱。应该不太练习啊，因为从小就会唱的国歌嘛，所以今天是国家大日，所以很开心这样。前一暝才都拍完比赛，一日一老共款，袂讲话忝，嘛真期待领军唱国歌。但是要唱进前，嘛是有小练一下。有啦，有稍微练习一下。这几天都有练习？没有，就刚刚而已。刚打完球这样很累，今天早上起床。还好，是不会。对啊，就蛮期待的。 棒球是台湾国球，中职球员替国庆节领唱国歌，那上一期嘛将做大家关注焦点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